哎，早安啊，周董啊。哦，今天怎么没有去议会质询啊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不要叫我蝌蚪吗？这是我老婆叫我的昵称啊。为什么叫蝌蚪？哎，听起来蛮肉麻的。啊，你爱问哦，那我就问你啦。那你老婆为什么叫你炒菜锅？还叫你炒饭锅怎么了？那是因为我是老当益壮的少年郭董，不是越老越没力的古董，好不好？啊，算了算了算了。对了，刚刚我看到你们同事都在外面交换礼物啊，你怎么还在这里啊？嘿，我每天都这么忙啊，根本没有时间挑礼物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刚刚经过豆浆店了，本来想买烧饼油条当早餐，结果老板说哦，只有圣诞饼，我才想起哦，哎，自己忘记圣诞节礼物呢。哎，听说老板还真应景呢，所以我赶快跟他要了圣诞饼。哦，哎，不就好险你有经过这家店？哎，对啊，所以什么是圣诞饼？结果老板是说圣诞饼。哎，哇，你智商可能跟我年纪差不多，连这个你也会搞错。哎，157岁的闷烧锅啊，那你手上拿的那什么？这个是我老婆准备给我的圣诞礼物。哦，哎，没想到你都一把年纪了，还跟人家学这种圣诞节拿礼物哦。啊，里面是什么？这，嗨，我想哦，我老婆应该啊蛮了解我的心意了。哦，几天前啊。我就刻意跟我老婆说，我做梦哦，梦到我手上戴着劳力士的手表。哦，啊，不知道这个梦哦代表什么意思啊？嗯，啊，今天早上啊，我老婆就送我这个礼物。哎呦，哎，哇，你倒是很敢开口嘞。那我来看看那个圣诞礼物里面真的是会是手表吗？嗯。哦，解梦大全！哎哎哎，拜托拜托拜托，你干嘛笑这么开心呢？哎，这是我们家的生活乐趣啦！啊，你懂什么叫生活乐趣吗？哎，我还被你讲成这样，好像我真的都不懂一样。我告诉你啦，昨天我就已经哦跟佩奇哦已经玩那种交换礼物。哦，哎，真看不出来你也懂生活情趣嘛！啊，所以你们是交换什么礼物？啊，我就跟他说，从现在开始啊，我们就交换，我是你的，你是我的，你是我的小青蛙，我是你的小蝌蚪，我是你的麻辣锅，你是我的臭臭锅了。圣诞饼真是太逗趣了。接着我们到市民大道四段上吃麻辣面。客人要的就是色香味，我能做到任何一块，我就不愿意减低它。30年大江南北餐饮经验，最后集结成这碗色香味十足的麻辣面，光用看的就令人食指大动。因为在老板张本利的手里，这碗麻辣面就像是场时尚秀，尾韵带出的麻味，有花椒的辣，特制拉面条，还有吸饱卤汁的豆包和鸭血，最后还有秘密武器。蒜苗也只有我们台湾的蒜苗产得这么漂亮，这么香，没有那个东西，我麻辣面就会扣分啊。它的麻辣蛮特别的，就是不会让人家觉得很呛，或者它是慢慢的那种会回甘，比较没有那么辣，就是适合比较敢吃辣的人，就是会有点辣辣的，可是不会说辣到你整个什么肚子痛什么之类的。父亲以前就在总统府，那时候叫戒兽馆，当一个通讯队的队长。小时候我们家常常挤满了我父亲的一些同事啊，啊，我妈就会每一次做菜啊，就会做很多菜。哇，切菜的时候就闻到这个韭黄的香味，是记忆中的味道吧？东北人做水饺，它比较精致。这位双刀侠其实出了社会，是跟着哥哥开启洋娃娃工厂。台湾工资涨，工厂只好移往大陆。待在台湾的他，于是跟着表舅学做牛肉面和水饺。1992年，因缘际会下，就在南京和北京开启上百平的面馆。公路时机点对，生意好得不得了。
就在一次偶然机会，让他尝到特有的麻辣滋味。我第一次吃了，我竟然有三天没有睡觉。哦，这个经历很奇怪，很多人觉得为什么会那么兴奋。原来中国业者竟然违法利用罂粟谷来煮麻辣汤，没有毒品免疫力的台湾人因此精神亢奋到了极点，这也让他深入钻研起健康新香料调和出的麻辣学问。整个这里面的一个辣度的呢，它的展现就是一个层次，这个是花椒，这个是姜，这个是香料粉，这是豆瓣酱，那豆瓣酱是里面它的灵魂，跟辣椒酱合在一起，那个香味才出来，这叫四川辣豆瓣。以牛油为基底，多达十几种以上的食材混合，才能做成爽口又香麻的麻辣酱。制作过程中，食材不行一次下锅，而是一样炒完再放一样。为了做出好酱料，张本利每年都会亲自到四川香料产区去寻找各式辣椒。30年来，两岸来来去去，累积的人生阅历就像是大锅里越来越火红的酱底。当然，火候也有一个代表是人生经验的一个累积啦，到某一个程度也可以这么讲。大锅中炒好的半成品，最后还要和粉料互相调和，而这粉料的精华就是花椒。花椒在中国的香料中名列13香之首，可见它展现的惊人魄力。麻这种东西，它是个油脂，它就藏在这个花椒籽这间里面。没有一个地方像茂源的花椒，它不苦。你问四川人，哎，有没有不苦的花椒？那个四川人要回答，只有茂源的不苦，那这个就是内行人。花椒会在辣味中带来一丝又一丝的麻辣感，有了它，更增添菜色丰厚层次。只是随着中国工资也越来越贵，花椒价格这5年来已经上涨了200%，最新价格来到1公斤104块。照物价波动。坚持安心食材，因此每天一开店，第一件事就是开启炉火，熬煮单纯的鸡骨猪骨高汤。当麻辣酱煮好后，就会兑上适当比例的汤头，再将各式食材一起下锅煮。这就是为什么吃到的每样菜都能享有麻辣的香郁。辣的感受是，你会先从你的舌头觉得会辣，啊，有的人是觉得他的口腔会辣，有的人觉得他的舌头的中段或者是尾段会辣，那这种感受在人体上，你吃到的就变成是一个层次感。层次一直以来是张本利做料理最强调的美感，而最后为了不让食客辣乎乎的离开，十几年前他就想出免费供应甜汤，用这碗降火气绿豆汤来甜了客人的嘴。他这一门麻辣生意也得以传香千里外。吃完麻辣面，来去高雄林雅吃个爽口的温州馄饨吧。你最喜欢吃这边什么菜色？吃一下馄饨。馄饨。为什么特别喜欢吃这个？因为太甜了，现烫的嘛。为什么这样？汤口就是说，哎，对啊，它都是放不好，然后很久。从早上一开始就开始熬汤，我一天大概都最少要煲3斤到4斤肉。我们的肉都是用那个里脊肉，所以不菲是200克左右。原来猪爸是温州人，当年父亲朱家和是以一位商人的身份从浙江永嘉县来到台湾，思乡情仇，于是经常包馄饨来夹菜。从前这是专属家人团聚的家常味，现在则是凝聚朱家第三代的力量。它馄饨比较大颗，还蛮扎实的，所以还不错吃，还蛮有味道的。肉都比较新鲜呐，啊那样，较新鲜，更加大量。哎，啊，所以你吃一碗馄饨面哦，其实差不多就饱了。有别于一般的馄饨，这款的馄饨皮更加薄透，是制面厂特制的面皮。
开店前还特别跟叔叔学习制作细节，再将外形加以创新，才成为高雄异乡游子都会朝思暮想的妈妈牌温州馄饨。客人的肯定其实都是来自家人们对食材的慎重，每天猪爸都要负责跑市场买菜和鱼虾，包进馄饨的鲜虾不只是鲜，还要是活跳跳的。没有用活虾会被这个人骂。啊，有一次不是虾子很贵，虾子很贵的时候，过年贵到一斤300多块，我们根本就不划算啊！我就去买那个人家剥好的回来，就被他骂了。你宁愿让人家就是跟他说暂时没有，你也不要用不好的。啊，不敢不听呢、啊。我知道会怎么样吗？否则啊，少则轻则断手断背，重则老命都没了。啊，对，他们家的男人比较命苦。馄饨的猪肉馅也都是使用温体猪。经过绞肉机一绞再绞，直到变成糊状，这时来到猪爸的手里，还要用力的搅拌，外加摔打，打出粘稠性，吃起来的肉也才会 Q 弹。胡椒绝对是用中药嘛，上等胡椒，我们那个有白胡椒跟黑胡椒调配过。你们自己还要调？有。这个还要加。胡椒是馄饨里面不可缺少的灵魂调料，但多加就会辣口，没加又提不出层次，所以比例成了顺口最大关键。接下来母女档上场，两人研究出的包法可是可以大大 PK 从北到南街头林立的温州馄饨店。我跟叔叔学的哈，他们是直接这样子揉出来，对，啊这样子煮起来哈，煮起来它整个都开花，对啊，所以我们两个就说这样子哈，没有好像都会吃到只有皮，啊我们两个就想说这样子弄哈，对，等于是每一口都有嚼到。不喜欢传统温州馄饨外形，面皮都揪在一块，因此两人想了又想，终于包出外形有如戒指般的扎实馄饨。单单皮也不好吃，单单肉也不好吃，要黏在一起才可口。人生才可口。两人相处有福同享，但最难能可贵的是有难还能同当。民国78年，一把暗夜大火把高雄著名的地下街商圈一夕间全部烧毁，猪爸的4间服饰店也在大火中付之一炬。从那一年起，猪家多了个千万债务。我虽然会比较苦，可是比较懂事了，小孩子比较懂事，真的。我们全家的相信。所以那件。是发生，好像是对我们是负面的，可是也有正面的。结婚以来一直的心愿，就是希望连工作时都能和老公形影不离。如今一步一步走来，梦想成真。虽然欠债还没还清，但手作美味已经横向连接了有缘的时刻，还纵向传承起温州公婆的乡愁味。